我将外婆送上养老审判庭，理由是欺骗养老，遗产分配不公。我舍弃一切照顾她，可所有财产却留给了没出一份力气的舅舅。一旦罪名成立，舅舅将因不孝被抹杀于世间，外婆也会贫穷困苦一生，最后孤独终老，而我则会继承两人所有遗产，一生顺风顺水，飞黄腾达。如若罪名不成立，我将被抹杀，灵魂当场消散，永世不得超生。所有人都说我想钱想疯了，毕竟外婆早已当众宣告，遗产只能由我继承。我笑笑没说话，谁生谁死还不一定呢。大家好，开始今天的分享之前，希望你能给人间烟火点个订阅，我将会分享更多优质的内容。审判庭上，骤然被拉入云空间，观众席全都傻眼了，不可置信看向作为原告的我。沈娇娇疯了吧？秀梅不过是给了小儿子几万块还债救命，她竟然就要闹大，这是养了头白眼狼啊！村里谁不知道，秀梅所有遗产都在亲戚见证下留给了外孙女。镜头扫到小姨家的表妹，她撇撇嘴，什么人啊，得了便宜还卖乖。外婆身体好，给她养老可是美差。如今经济形势差，找不着工作，谁都想当全职外孙女继承遗产，可外婆偏偏就专宠沈娇娇，连小舅舅这个唯一男娃都得靠边站。这以后谁还敢养儿防老啊？不被背刺就该烧香拜佛喽。再看看吧，也不一定。总觉得王秀梅平时表现得太喜爱外孙女了，有种刻意作秀的感觉，说不定给遗产只是个幌子呢。七，对你好还不乐意，照这么说，打是亲骂是爱，整天折磨孩子才是爱他。我看你这种人就是欠虐。肃静，肃静！法锤落下，审判长威严的声音响彻整个空间，所有人悻悻闭嘴。下一秒，两道光束分别打在我与被告席身上。原告沈娇娇，请确认是否接受审判。一旦开启，中途不能叫停，否则当场抹杀。这场审判由我主张，理所当然有权决定是否开始。与之相对应，如若中途叫停或审判失败，则被视为浪费资源，除被抹杀外，还会落得永世不能超生的下场。被告席上，弄清规则的外婆脸色变了一瞬，抬眼看我时，浑浊的眼睛满含泪水和怜爱。娇娇，你可千万别开启啊！外婆已经失去你妈妈了，再经历一次白发人送黑发人，你让我怎么活呀？舅舅张涛也苦口婆心，娇娇啊，你外婆拿钱给我是用来救命的，舅舅知道你不开心了，我当牛做马还你，给你把遗产补齐好不好？你可千万别拿自己的性命开玩笑啊！看着眼前做戏的母子俩，我只觉得好笑，他们就这么确定受到惩罚的人是我。换作上一世，我也许会被假象蒙骗，选择毫不犹豫相信，毕竟谁也料不到2年后我会被爱我如命的外婆亲手算计，落得惨死下场。就在思忖间，大屏幕上的弹幕快速滚动起来。从现场观众的话来看，外婆对沈娇娇是独一档的好啊，这是遇到活的白眼狼了吧？我要被这么诬陷，只会后悔出生时没掐死她。支持成年的大姑娘，有手有脚的，为了老人家一点遗产，居然闹到审判庭，还想害死亲舅舅和外婆。我看她就是被宠坏了。楼上，你这话逻辑不对。如果外婆没有算计他，舅舅也没有拿遗产，又怎么会被判定抹杀呢？不管，我已经迫不及待见证这场精彩的闹剧了。今天有下饭好戏喽！
怎么还不开启？该不会是心虚了吧？小妹妹，现在反悔也来得及。不过，虽不会被抹杀，但还是要遭到电击惩罚的哦。看到这里，我笑了一声，上前一步，毫不犹豫按下按钮。滴，本次审判正式开始。接下来将公布原告3段记忆，由真相 AI 判定罪名是否成立，全程保持绝对公平、公正、公开，审判结果不容置疑。审判即将开始，全场观众被禁言，一起见证这严肃的场合。下面将公布原告第1段记忆。大屏幕上显示的是我毕业那年找工作艰难，外婆劝我当全职外孙女的记忆。刚回到家，外婆从厨房探出头来，喜笑颜开：“娇娇宝贝回来了，先去洗手，你只管坐在沙发上等外婆，饭菜马上就要做好了。”外婆瘸着右腿，忙前忙后为我做了桌满汉全席，累得满头大汗。我心下不忍，连忙把包往沙发上一扔，撸起袖子想上前搭把手：“外婆，我来帮您切肉备菜吧。”却见外婆突然变了脸色，一把将我推出厨房：“娇娇，你是被宠大的，天生的大小姐命，怎么能沾手这些油污脏活呢？乖，赶紧歇着看电视去，不然外婆可就生气了。”外婆故意瞪大眼睛吓唬我，我苦笑，无奈摇头，只能乖乖听劝。直到吃饭，外婆也没让我沾手家务，反倒一直往我碗里加肉菜。碗里面的肉很快就堆成了一座小山。外婆满眼心疼：“我们娇娇今天工作找得怎样了？累着了吧？多吃点肉，好好补一补。”我说没找到，还得继续努力。余光一瞥，就见外婆迅速拿起筷子，敲掉小舅舅夹肉的手，色厉内荏道：“干什么干什么？这都是给你外甥女做的，跟小女生抢菜吃，你羞不羞？张涛，你就吃你面前那盘青菜就够了。”舅舅气急，摔筷子回房。外婆让我别跟她一般计较，然后提起了让我做全职外孙女的事情。工作那么难找，娇娇还不如多陪陪外婆，给外婆养老，既轻松又赚钱。以后外婆给你发工资怎么样？等我100年之后，遗产都留给你。说着，他还生怕我不信似的，连忙掏出手机。我知道，娇娇，你怕外婆随便说说，以后没保障对吧？这样，我给其他亲戚打视频，咱们公证一下，以后遗产都留给你。不待我反应，外婆迅速拨通一个又一个视频，将自己的决定告知所有人。众亲戚都抱怨外婆偏心，尤其是小姨家的表妹，说要跟我竞争上岗，却被外婆一口回绝。我就愿意娇娇照顾我，我的钱爱怎么花就怎么花，这你们管不着。虽然有了保证，但直到最后，我也没答应下来，只推脱说还年轻，有自己的事业要忙。不过我答应外婆，工作之余会多陪陪她，等外婆行动不便后，肯定会给她养老的。这也太娇惯外孙女了吧？没吃完的肉宁可倒掉，也不让小儿子吃，太拎不清，活该被审判。外婆对沈娇娇是真没话说呀，主动提出来给遗产就算了，还告知所有亲戚，给足外孙女安全感。楼上退一万步讲，外婆就不坏了吗？她最坏了，坏就坏在对一个白眼狼太好，掏出来的刀差点收不回来。只有我一个人觉得有点怪吗？沈娇娇明明不愿意全职，王秀梅却直接跟亲戚打视频交代，多少有点道德绑架吧？是，就你最厉害，就你最清醒，行了吧？见弹幕一边倒的偏向被告席，舅舅明显松了口气，外婆也看向我，
露出一副受伤的表情。娇娇，你这又是何必？外婆对你如何，别人不清楚，难道你也感受不到吗？听了这话，我下意识伸手摸了摸脸，当然感受到了。不过他们似乎没弄明白，结果可不是由弹幕评定的，而是悬浮在正中间的真相 AI。下一秒，冰冷的电子机械音响起，对面两人的笑容僵在脸上。经判定，被告欺骗养老罪名成立。弹幕热火朝天讨论起来。卧槽，真的假的？我怎么看都觉得没问题呀。我反正相信外婆，想对一个人好是装不出来的。偏个题，审判真的能保证绝对公平吗？我总觉得 AI 不能取代人类。不管怎么说，先看看吧。镜头一转，开始播放外婆的记忆。吃完饭，我出门了。外婆忙敲响舅舅房门，轻声哄道：“乖仔，别气，午饭没吃饱吧？妈不是不让你吃肉，是怕你吃了生病。那肉放2年都长霉生蛆了，妈又实在舍不得浪费，只能多洗几遍喂那死丫头吃了。这样吧，妈给你5000块，你出门和朋友去大酒店吃顿好的。”可舅舅开门接过一沓红灿灿的票子后，还是很生气，并不买账。别以为我没听到，你想把遗产全留给那个赔钱货，这么拎不清，也不怕我不给你养老？听了这段孩子气的话，外婆却笑了。你说你都不问清楚就冤枉我，我是你亲妈，家里就你一个男娃，遗产不给你留给谁呀？妈，这不是怕你累着，大男人做端屎端尿这种琐事，让人知道会说没出息的，我总得找个好拿捏的赔钱货接手吧。放心，妈早立好遗嘱了，不信你看，等利用完沈娇娇，那几百万的存款不还是你的？舅舅接过文件，一瞬间喜笑颜开。妈，你就是我亲妈，我就知道你不会害我。看到这段，被告席上的外婆忙垮起脸，冤枉啊！涛涛肠胃不好，我不敢让他吃啊，吃进医院花的钱不都得从留给娇娇的遗产里扣吗？至于立遗嘱，是因为年纪大了，想要2个小的多陪陪我，才会想着一碗水端平安抚涛涛，没想到会弄巧成拙，我太难了。舅舅也忙出声解释，仅凭这段也不能直接定罪啊！不信你们可以往后看，我妈之后又给娇娇立了新的遗嘱。原本对他们骂骂咧咧的弹幕慢慢缓了下来，老人家都节俭，肉也贵，舍不得扔，情有可原。要我说，所有事情都有两面性，AI 不通情感，做出的判决难免有失偏颇。再观望一下吧。楼上 AI 可没出错，不管出于什么目的，欺骗外孙女养老，目前看来是板上钉钉的罪名。人之所以作为人类，其所有行为和判断都会受到各种因素影响，或情感，或私心，或利欲，或一念之差，始终没法做出最公正的审判。而我要的就是撇除一切情感和诡辩干扰，求得一个公道。这也是我冒着被抹杀、永世不能超生的风险，选择开启审判庭而非告上人间法庭的原因。无论大众反应如何， AI 可不会理会人类如何争吵，只会按部就班继续播放下一段记忆。那是我工作1年后，外婆因为中风导致半边身体偏瘫，很长一段时间没有行动能力，脾气变得愈发古怪起来。她躺在床上，疼得翻来覆去，嘶哑着嗓子叫唤：“水，我要喝水！哎呦，我要死了呀！外孙女不孝，家门不幸啊！”哀嚎声音大到邻居频频探头围观，而舅舅却坐在沙发上一动不动打着游戏。等我端水进房，外婆突然又变了副模样，恶狠狠地抄起枕头，奋力朝我砸来。
滚出去！谁让你进来的？我不喝，渴死算了，反正你也不照顾我。手中的水杯和药片摔在地上，应声而碎。下一秒，我目光一顿，脸色都变了，气冲冲跑进厨房，重新接了一大杯水，二话不说，掐着外婆的下巴，给她用力灌了进去，接着使劲挤压她的喉咙，几乎要把她呛到窒息，然后不停呕吐。我没管外婆死活，将她抛在脑后，赶紧跑出了门。画面到这里就停止了。我去，沈娇娇报复心好强，这是赤裸裸的虐待吧？老人家生病，身体不舒服，脾气古怪，情有可原。他也确实端茶倒水了，没错，但这行为怎么都跟照顾二字不沾边吧？他怎么有脸说自己费心尽力给外婆养老的？这已经构成不孝的罪名了吧？居然还敢上审判庭！我说，有些人别太双标，照顾精神不正常、乱发疯的人，还不让沈娇娇有点脾气了？有一说一，就算欺骗养老罪名成立，沈娇娇也压根没有实打实用心照顾老人，所以不该拿到外婆遗产的。总觉得事情没那么简单，这次我不站队了，怕被二次打脸。此人猜得没错。很快，真相 AI 的声音响起，经判定，被告欺骗养老罪名依然成立。弹幕停滞一瞬，然后飞速刷起来。WOC 脸再次被啪啪打得通红。我是又错过什么重要信息点了吗？楼上有没有可能是审判不公啊？明眼人都能看出来，这明晃晃不孝的证据摆在这里。审判长还偏向沈娇娇，不会吧？不会吧？真有人觉得被告是个好东西吗？能做出背地里悄悄立遗嘱的事情，能是什么好鸟？弹幕吵得热火朝天，而屏幕上接着播放外婆的第二段记忆了。我出门后，舅舅进入了外婆的房间，看到了外婆床头柜上的棕色瓶子，他满脸都是兴奋。妈，还是你有办法，死丫头不愿意放弃工作，给你全职养老，你就假装喝农药威胁她。刚才是没看到，她跑出去叫人的时候都要哭了，差点给她急死了，还倒水给你催吐，哈哈哈。外婆一改先前的孱弱，坐直身体往后靠，满脸都是得意。那是不得不承认，姜还是老的辣吧，乖仔，你还有得学呢。他又不知道我没喝，你赶紧出去拦住他，别闹大了，丢人。舅舅面露不解，可是他也没有答应辞职啊，怎么能这么快告诉他真相呢？我看啊，就得急死他，挫性子，叫他敢不听话，这你就不懂了。这次不同意没关系，之后我再多来几次，到时候他被我折磨得跟惊弓之鸟一样，可不就得老老实实待在家里盯着我。舅舅竖起根大拇指，随后抚掌大笑，一个字，绝！哈哈哈哈哈！母子俩笑得上气不接下气。过了10分钟，才想起来似的，慢悠悠出门寻我。这下连弹幕都沉默了2秒。别吵，我在思考。这反转差点没把我脖子给扭断。加一，我正吃着饭呢，这会儿惊得张大嘴巴，下巴都快脱臼合不上了。事实证明，坏种不仅是天生，还可以是遗传的，对吧？对吧？赞同赞同，真是让我大跌眼镜。电视剧都演不出来这母子俩的神经。不是，你们也别听风就是雨，这么快下定论啊？我看外婆慈眉善目的，说不定其中有什么隐情呢。这时镜头对准了被告席，就连台下观众的目光都投向外婆和舅舅，两人算计我时的沾沾自喜，到了庄严而肃穆的场合下，突然就像是上不得台面的小丑。外婆面色涨红，愤愤道：“这都是有原因的，
娇娇无意间看到我给小涛立的遗嘱后，不愿意照顾我了。为了安抚她，我新立了遗嘱，所以要求她全职照顾我。有什么问题吗？舅舅骂我得了便宜还卖乖。沈娇娇，你个没有良心的白眼狼，财产都给你了，居然还揪着过去不放，把我妈告上审判庭。等我出去了，少不了你的好果子吃。我翻个白眼，只当他在放屁，并且确信他绝对没有再走出去的机会了。6. 此时审判进行到一半，两段记忆都显示罪名成立，舅舅和外婆不由得都捏了把汗。娇娇，你赶紧叫停啊！外婆的财产都给你了，为了让你放心，我还每天签署一份新的遗嘱。你怎么就是容不下你舅舅呢？就一定要害得外婆老年丧子吗？舅舅哭丧着脸卖惨，难道我被人夺走财产后还要丢失性命吗？这世上还有没有王法了？弹幕就是墙头草，听了这话又开始一边倒。虽然过程曲折了点，但老人家也知错能改了。如果真如王秀梅所说，每天给娇娇签署新遗嘱，那可以说是诚意十足啊。沈娇娇还有什么好追究的？我提议，审判到这里已经没什么再继续的必要了，大家都散了吧，没啥好看的。按照外婆的说法，遗产已经板上钉钉给娇娇了。我不同意，这只是被告的一面之词，何不再看看呢？总觉得还有反转。是啊，毕竟有4段记忆，只有全判定罪名成立，张涛才会被抹杀。如果真有他口中说的那么清白，这母子俩为何这么慌张呢？此时镜头转回去，大屏幕上已经开始播放我的第3段记忆，可本已冷却的弹幕却突然沸腾了。怎么回事？我看不到沈娇娇的脸了，是有 bug 吗？审判庭不是自称拥有最先进的技术和仪器吗？怎么回事？竟然犯这种低级错误？等等，我靠，我是医生，平时也晚点摄影，正常人脸打马赛克，绝不是现在这样的。这面孔有些部分明显透着一点黑色呀，只有一种可能了。别卖关子啊，什么可能？快说，别影响大家观影体验。我推测沈娇娇毁容了。等等，我才注意到原告席上的沈娇娇一直披头发背对我们，刚刚瞥了一眼，她好像戴了面具。此时我刚好转过身来，高清摄像头下面具没遮挡完全的下半张脸，布满了狰狞疤痕，看上去有种触目惊心的恐怖。观众席顿时倒吸一口凉气。没错，我毁容了，走在路上被人泼硫酸，当场腐蚀掉一只眼睛和半边脸。即便因送医及时，没有生命危险，但顶着这么一张脸，我如惊弓之鸟一样，害怕见到同事异样的眼光，只能辞掉工作家里蹲。如外婆所愿，我成为了全职外孙女，且精神状态失常，极其缺乏安全感。外婆泣不成声，怜爱地摸摸我的头，我可怜的宝贝啊，到底是哪个天杀的干的呀？警察说那人自杀了，可我们娇娇还年轻啊，一辈子就这么被毁了。娇娇，你别伤心，外婆身体也不好，咱们互相扶持，外婆会养你一辈子的，你只要给外婆养老，我的遗产都给你继承。我抬头死死盯着外婆，眼中是明晃晃的不信。为了安抚我，外婆每天早上起来都会当着我的面重新签署一份遗嘱，给足安全感。毕竟按照法律规定，后立的遗嘱才具有效力，画面定格在所有人都能看到遗嘱的具体内容上。呜呜，多么感人啊！虽然外婆之前做错了，但此刻我绝对相信她对外孙女是真心疼爱的。我也
在2个年纪相差不大的孩子中端水，外婆实在用心良苦啊！别太颠。冒昧问一句，你们还记得之前怎么被打脸的吗？这就是传说中的记吃不记打，支持楼上。相信坏人从良，还不如相信母猪上树。有点奇怪 ，AI 怎么还没公布判定结果？不是播放完原告的记忆就会进行判定吗？整个审判台上只听见滋啦滋啦的电流声，真相 AI 迟迟没有公布结果，似乎陷入了短路的故障。转头时，我没错过舅舅眼中一闪而过的得意和狡黠。这时的大屏幕上直接开始播放外婆的第3段记忆了。那是我全职在家照顾外婆的那段时间。外婆安抚完毁容的我，走到主卧带上门，就拨通了舅舅的电话。涛涛啊，还是你有办法。这赔钱货，我喝那么多次农药都没吓到他，现在好了，毁容了才终于安生。电话那头，舅舅沾沾自喜的声音传来：妈，你还是老了，狠不下心来。这下不得不承认长江后浪推前浪吧，要不是我找人泼他硫酸，这会还在外面追求他的劳什子事业呢。要我说，女人天生就该老实待在家里照顾全家人，成天出去抛头露面像什么样？外婆赞同点点头，而且她要是天天在外面勾搭男人，咱也不放心，万一嫁出去了，那他爸妈留下来的遗产就归别的野男人了，那可不行。这也是我担心的地方。万一我们张家的财产流露在外，我每晚怎么睡得着觉呀？从他们的话语中，所有观众得知，我爸妈留下来的遗产得等到我结婚之后才能继承。一方面，王秀梅母子害怕我和男人接触，甚至步入婚姻殿堂，于是设计让我毁容；而另一方面，爱美的女孩毁容后必定自卑敏感，不敢和外界接触，这就彻底断绝了我社交的可能性，只能依靠家人被他们控制。这样一来，我也会安心为外婆养老。此为一石二鸟，母子俩隔着电话互相夸赞一番。镜头的最后，是外婆蹑手蹑脚走到我的卧室门口，透过房门缝隙偷窥，见我难以接受毁容的现实，悲痛欲绝，捂着脸抽泣。她满意的笑了。爸，我靠，这老太婆的笑容也太恐怖了吧，我浑身都起鸡皮疙瘩了。就是，能不能给这个恶魔判死刑啊？从来没有见过这么坏的家人啊！王秀梅去死去死去死！张涛去死去死去死！全杀了，全杀了！支持即刻抹杀！楼上都冷静点，这里是审判庭，只审判原告起诉的罪名，不管其他。虽说娇娇一直被算计，真的很可怜，但是她起诉的罪名是欺骗养老，很显然，现在这个罪名不成立。是的，王秀梅确实把遗嘱留给娇娇了。无论你们如何义愤填膺，这2人都能逃过一劫啊！那是不是说明，如果罪名不成立，被虐待得很惨的娇娇就得被抹杀了？不要啊！楼上真相了。所有弹幕都替我鸣不平的同时，外婆和舅舅见自己逃过一劫，也不装了，有恃无恐的击掌庆祝。舅舅眼睛亮晶晶，妈，等着赔钱货被抹杀了，咱们是不是就可以直接继承我姐的遗产了？外婆慈爱地摸摸舅舅的头，乖仔真聪明，以后我的遗产也都是你的，马上就要发财了，高不高兴？说完，他又转头啐我一口，呸，赔钱货，敢跟老娘斗，作茧自缚了吧？我不争不吵，脸上始终挂着一抹淡淡的笑意，却被人认为在强颜欢笑，自己还没觉得怎么着，没想到弹幕倒是气疯了，疯狂滚动，
气死我了！气死我了！气死我了！也是沈娇娇非要闹到审判庭，如果是人间法庭，就会更通人性一点，考虑其他因素了。现在看来，他必被抹杀。楼上有病就去治，玩受害者有罪论这一套，少出来恶心人啊！你们怎么就那么确定沈娇娇必死无疑？没人注意到这节每次都很淡定吗？我更倾向于他还有后招，而且真相不还没宣布结果吗？肃静。这时法锤刚好落下，弹幕也不敢再造次。面对弹幕的疑问，审判长发话了：对于本次审判，我自有决断。按照审判庭最高规定，如果被告罪名不成立，那么无论原告曾遭受过什么，都会被抹杀。这就是轻易开启审判庭的代价。有人不服气，大胆开麦：凭什么？凭什么？凭什么？我不服！如果所有的规定都这么不通人性，那么天理何存？可下一秒，被审判长几乎能穿透屏幕的锐利视线一盯，都噤了声。舅舅见弹幕翻不起什么风浪，松了口气，惺惺作态道：娇娇啊，你说你这是干什么？你外婆没了你，以后该怎么活呀？外婆被舅舅逗得眼里也有了笑意，但是转过身来，面对观众席时，脸上却尽是悲痛。我为娇娇着想一辈子，可没想到临到头来，却还是白发人送黑发人。说到这里，一滴眼泪刚好掉落，将一个被白眼狼外孙伤害的封心所爱的可怜老人形象诠释得淋漓尽致。如此明晃晃的挑衅，所有人都被恶心得够呛。审判长一瞬不瞬地盯着真相威严的声音响起：小七，如何？真相一板一眼地回答：经判定，此次记忆中，被告欺骗养老罪名不成。警告！警告！发现作弊器！发现作弊器！存在第二位重生者！存在第二位重生者！这时，突然全场亮起了红色警报灯，一闪一闪，闹得人心惶惶。一时之间，观众离位，人人自危。舅舅脸上笑容一僵，弹幕也不平静。卧槽，怎么回事？谁用作弊器了？敢把这东西带到审判长面前来，不要命了！审判长极度追求公平公正，只能说谁用谁死。真相可不管你的惊涛骇浪。继续道：现查明，被告席张涛、王秀梅使用记忆屏蔽器，中央大屏幕适时播放起了方才未提取完全的记忆。所有人都看到，外婆在承诺给我每天签署新遗嘱前，马不停蹄拉着张涛去找律师，居然签署了一份遗赠府抚养协议。顾名思义，外婆只要指定了抚养人张涛，那么其财产在其死后转归抚养人所有。而遗赠抚养协议，其效力高于所有遗嘱。此段记忆一出，全场哗然。这母子俩真是800个心眼子啊！难怪沈娇娇这辈子过得那么惨呢。现在这个崇尚绝对真善美的社会里，居然还有这种黑心眼的人存在，也不怕遭报应。这不是已经遭报应了吗？老天有眼啊，终于可以抹杀这俩坏人了。等等，你们是不是忽略了什么东西？对了，刚刚AI说有第2名重生者，也就意味着现场有2人是重生回来的。我看到观众席的熟人们目瞪口呆，下意识抚了抚手臂上的鸡皮疙瘩。在这个时空，重生者并不是完全陌生的存在，毕竟如同地狱的判官一样，现代社会也有着掌管着世间公平的审判庭，对好人进行奖励，坏人进行惩罚。如果有良善之人死时情绪过于激烈不甘，被检测到怨气值过高，则有重启人生的机会。
这也就导致了现代人都在追求真善美，没人敢做出什么人神共愤的事情，大大降低了人间犯罪率。当然，如果有人做了坏事，也大概率会得到应有的惩罚。为什么不是所有？毕竟也有像张涛这样的重生者钻空子，早早购买记忆屏蔽器，一时不察才会被误判送来重生。这都是我死后以灵魂姿态看到的，所以才会一步步折服。等到确认真相升级后，再选择重生，将这2个恶人告上审判庭。审判长为弹幕答疑解惑，经核对，现原告沈娇娇、被告张涛均为重生者。本次审判中，张涛使用了最新6代作弊器，但由于真相已升级，因此才会被当庭检测出来。小七骄傲扬头，无比得意，所有人都笑出了声，既被他的俏皮可爱到，也是在为我感到庆幸。接下来要公布的是第4段特殊记忆，源自于原告上辈子死后的记忆，请诸位观看大屏幕。上辈子死后，我以灵魂的姿态漂浮在半空中，发现外婆继承父母给我留下的遗产后，过得并不幸福。她瘫在床上，没有行动能力，却没人肯照顾她。而张涛早就因为赌博欠下巨额负债，卷走钱财跑路了。临走前，他害怕追债方用亲妈威胁自己，也不想在逃亡路上多一个负累，于是干脆用枕头闷死了外婆。一辈子为小儿子谋算的外婆，却落得如此下场。我从空中飘下，上前抱住外婆，哭着求她别死，还跟上天祈求，情愿用自己的性命来交换，声声泣血，感人落泪。观众席已经开始抽泣了。播到这里，画面就停止了。我适时站了出来，声泪俱下解释：各位，对不起，我欺骗了大家。就在大家面面相觑，茫然不知所措时，我继续道：我之所以开启审判庭，并不是仅仅是为自己求得一个公道。大家可以看到，如果张涛不被惩罚，那么外婆只能活到57岁，就被张涛吸干最后一滴血泪，最终惨死无人收尸。开启审判庭，一方面是为了抹杀张涛，另一方面也是为了保护外婆。只有张涛没了，外婆才能平安活得更长久。即便会孤独终老，但比起早逝，不能颐养天年，也算不得什么大事。审判长：是的，这也是原告额外的诉求和目的。原来世界线上，王秀梅会死于57岁，即便没有张涛，她的命数也到了。沈娇娇宁愿冒着被抹杀的风险，也要开启审判庭，是因为本判官的判定高于世界法则。王秀梅被判孤苦一生，是指孤独终老，直到人类平均寿命80岁那年死去。虽然沈娇娇钻了规则漏洞，私心想让外婆活得更久，但她真善美的品德值得我们学习，所以本次就不追究了。之后本判官会重新制定更加严谨的规则。解释一出，观众和弹幕都为之动容。有很久没出过山的整容医生决定亲自操刀，将我容颜恢复如初。有电视台的领导站出来，扬言已经把我的事件剪辑报道，作为人间天使具象化的宣传片。国家也号召所有人都该跟着我学习如何做一个以德报怨的好人，发扬真善美的品质。我低头藏起一抹笑，这才是我的最终目的，让王秀梅这个恶魔轻易死亡，可太便宜她了。我要让她没有尊严的苟活于世间，受尽千夫所指，万人谩骂，为我辉煌的人生铺路。我要吊着她一口气，想死死不了。
躺在病床上熬到80岁，不能自理地生活在一滩又一滩屎尿中，而审判长判处他老无所依。我不用照顾王秀梅，却还能冠上一个孝顺的名号，没有比这更畅快的事情了。届时没人养老，没有钱财，亲眼看儿子惨死在面前，却无能为力，他会不会发疯呢？我很好奇。审判结果出来了，欺骗养老罪名成立，既得利益者张涛即刻抹杀。我看到舅舅满眼恐慌，求助于外婆：“妈，救我，救救我！这些都是你的主意，是你给我立的遗嘱，凭什么要我来承受后果？”外婆瘫坐在地上，直到这一刻，竟然还想着救那个不争气的儿子。她脱力地从椅子上滑落，跪地求我：“娇娇，现在还没有真正判决下来，你赶紧叫停啊，不然你舅舅就要死了。”我摇摇头，眼泪顺着眼角滑落。外婆，我没办法，我也不想这样的，但我没法亲眼看你死亡。从今往后，儿子是因自己而死，这个念头会陪伴外婆一生，而他也没法责怪我，否则世人会咒骂他不知好歹，一人一口唾沫都能把他给淹死。老不死的坏东西，要不还是让他死吧。楼上，不要辜负娇娇的一番好意。是的，静待宣判吧。后来，舅舅在痛哭流涕中化为了齑粉，而我出审判庭后受到了热烈的欢迎，公众自发为我让出一条道，媒体大肆宣扬报道我的事迹，而我也成功飞黄腾达，功成名就。外婆只能躺在恶臭的地下室里，像阴沟里的老鼠一样关注我的一举一动。我要让她看到，如果能好好待我，她的日子本该有多好过。再后来，我的脸修复如初，频频因为真善美的正面形象出现在电视台里，通告也愈发多了，赚得盆满钵满，简直忙活不过来。我没再关注外婆，只是听说她用最后一点钱请了个护工，她要求护工将她推到舅舅墓前，对着墓碑骂了整整1天1夜，说自己的后果都是张涛造成的，早知道生下来时就该掐死他。最后，他挣着最后一口气，颤颤巍巍从轮椅上站起来，将舅舅的坟刨得干干净净，将骨灰挖出来撒到海里，嘴里咒骂着永世不能超生。而他也因脱力失足被海浪卷走，没人知道他的结果，也没人关心。毕竟有我这么一个新秀出现，所有人喜爱我都来不及，又怎会关心阴沟里的老鼠呢？以上就是今天分享的故事，大家有什么想说的、想吐槽的，欢迎在下方评论交流，也更希望能给人间烟火点个订阅，我将会分享更多优质的故事内容。